大家好，我是 Alice 青鸟，相信大家都很期待 S9 的到来吧。除了众所期待的吕布副本以外，这边会再做一集实况影片给大家看。那还有转正营的新装备，也有超帅的水淹七军，或许真的是 BBQ 啦。那不过也因为我 S 先锋服这周还蛮忙的嘛，所以在制作这影片的时候已经算很晚了。那详细的新赛季内容可以去看其他大佬的详细介绍，我这边就只分享我在先锋服所测试的队伍了。这次的新武将就是董白跟我们的 SP 吕蒙。目前看下来感觉董白就是因为竞争组的关系，所以他使用的地方其实蛮有限的。那本身的单位比较差，还是个智障。好处就是他只要三 cos 就好了。那至于 SP 吕蒙的话，就是一个升级版吕蒙而已啦。那一样是主打控制，但是你要拉主打输出还是不太适合啦，毕竟你看他这个攻击系数只有50%而已嘛。但相信大家都知道我是很疼爱妹子的，但是我是很重视妹子的啊，所以这次的先锋服务组队，我当然是以妹子为主轴啦。那首先第一队就是我们这个董白跟群国赵云所组成的这个五风白赵队。那这个队伍呢是以反击为主轴，再配上青州兵，除了更进一步契合我们这个反击流，也提供了不少的回血。那再加上左慈的这个规避还有独行复斗的加成，让我们董白硬度又提供了不少。那这边可能会有想问啦，那既然董白会把普攻分摊出去，那为什么我还要给他一直撑高他的统御呢？那首先第一个五风阵的主动效果是吃统御的，另外他还有吸主动战法的效果，所以董白还是需要承受一定的伤害量。另外也由于董白需要先嘲讽人，所以在没有先攻的情况下是可以给他带守额庇护。然而守额庇护就有一个问题啦，他只嘲讽到一个人，这样子其实没办法发挥我们这个赵云反击的最大效益。所以呢，独行复斗就成为我们首选的嘲讽技能。那这时候问题又来啦，如果你没有先攻，以董白的速度是很容易开场被对手技球或是震慑的。所以这时候我们在兵书的选择就带了神机，以确保我们能第一个出手。不过虽然说遇到赛斯慈那种音速小子还是会被洗脸啦、而且因为赵云会承受普攻伤害的关系，这边会变成有两个人持续在承伤，所以我这边就先不用刮骨疗毒，而是选用可以回全体两人的技能。另外很多人也会觉得让赵云带这个绝地反击啊，或者是后八智人之类的技能，可以让我们反击发挥最大的效益。但是我在实测过后发觉，其实这两招伤害都不会比703军高，导致我们常常输出不足，然后就战平。所以呢，最后我还是决定带的所向披靡，让我们的队伍的上限呢再高一点点。好，那接下来就是战报的环节，可以看到打 SP 群攻并不会很劣势，几乎是五五坡的程度。那三四里的话就是弹爆他，只是这边有一点注意的是国家的关系，所以我们五风真是挑拨不到吕布的。那妇女枪的话也就是屌打，鼠盾也是差不多啦。那本季最热门的血刃马超骑兵也是差不多，都是刀下亡魂啊。那在这边看到董白这一波弹伤下来，这个效果其实非常卓越的。那至于打法师系的这个麒麟弓啊、SP 鼠智啊、肉弓啊、太温盾啊之类的就不太行了，直接被压在地板上摩擦。不过遇到射击弓反而好像有一点一战之力吗？以上就是我这队在先锋五所测试的队伍。好像小线有点少，因为太忙了嘛，然后模拟器又太卡了。OK， 另外一队来介绍我们的相关狂鼠骑。那这个阵容最大卖点是它只要17 cost， 可以快速转型上来。不过这边要注意的是，孙尚香必须要等八爷进入开放宝物才可以转成楚国阵营。那这个队伍的配置呢，我是直接抄别人 PO 的这个登用令表上的队伍，满分评分是90分啦。不过我测下来感觉胜率好像大概在60%左右而已。或许这队真的是需要满红才可以玩吧。那在这边可以看到，这个遇到藤甲、张角的话还是可以切得下去的，虽然说他少我6000兵可能不太准啦，但打藤甲太尉盾的话就显得非常吃力，不过至少也不是抓痒啦。而在对上血刃马超骑的话，就几乎都是碾压。血刃马超是真的行吗？不过这边如果是遇到枪的话，就没那么好过了啦，就是立场交换了。那三四旅这场话就直接被吕布秀了一波，在对上 SP 群攻的话，就是被缴械就 GG 啦。虽然说我兵力少他7000啦，不过还是可以看得出来，我这队其实好像蛮怕缴械的。那就遇上麒麟的话，就是直接送他下去啦。还有另外一队是忘记转阵营的这个卫官骑啦，对上另外一个也是热门的盾佣队伍五风甲许，可以看得出来这个胜率应该也是蛮高的。虽然因为我们这边还少了他6000到10000兵嘛，都能快把他打死了，但我觉得其实是因为他们技能带的很奇怪。那在对上肉弓的话也是被打爆了，不过这场真的非常精彩，所以我来给大家稍微看一下。可以看到这个开场前两回合的伤害都非常顺利啊，几乎是快要可以一波带走了，只是没想到从第三回合开始这个伤害就明显下降，所以这个队伍其实可能跟爆头骑一样，第三回合收不掉人就等着被收掉咯。好，然后接下来这三组都其实就算没有测完的队伍，或是我觉得太烂，所以我就不会详细介绍了。那首先第一队就是我们这个血刃太史慈，那其实血刃给太史慈伤害还蛮不错的，几乎场场都可以破万伤害。
那我这边带蔡文姬的部分是想要赌这个 50% 的增伤，让它的伤害更高一层。可以看到这个打聚集式其实都还效果还蛮不错的，就 PVE 很强。但是后来测有两场 PVP 都是被打爆了，但是这个弹爆我来不及截图，然后先锋符就关掉了，所以就没办法给大家看到了。好，然后另外一队的话，我这个吕蒙想说他就是打控制效果嘛，那我配黄忠这样子的重创会不会比较强呢？但其实我这队配下来感觉就并没有想象中那么理想，毕竟理想是美好的嘛，那现实总是残酷的。那可以看到这个打射击攻几乎是打不动啊，然后打这个这个叫什么虎城旗的话算五五波啦，只是也没有到多强啦。然后打肉攻的话算一算有优势啦，但是打虎城攻的话就是被碾压啦。然后遇到张角的话是可以打得了啦，但是他的战法好像也不太主流啦。然后打麒麟攻的话就是我被碾压啦，别人连环技比我们的这个重创痛多啦。那对上这个 SP 群攻的话也是直接被控到死掉啦。所以可以看到这个队伍其实并没有到很好，那也有可能是我的战法配的不够好。那我后来还去尝试转了这个钢勇无前加勇者的简报会比较好一点，但是后来先锋符就关掉了，就没办法测这个队伍了。好，那最后一队就是我这个单核江。好，那最后一队就是我这个单核关羽队，我是不是单核队玩上瘾了？好，那这一队的组成之路呢，就是靠我们这个荀攸他的十二奇策嘛，那我再给他上个纯蛇炉战，纯蛇战群。舌战群儒啊，给这个关羽 buff 他的这个发动率，毕竟我们打野帝嘛，总是要给他加一下这个发动率嘛。然后主要输出就是在关羽身上，曹操就是负责减伤，还有刮骨疗毒。然后呢，这边可以看到打这个射击攻其实表现还算不错，就算有优势。然后如果是遇到碰瓷典韦的话，就我也不知道什么队伍会有人想要撕这个队伍。那还有遇到群攻的话也算不错，也是把他打了，也是算优势蛮大的。打聚集式的话就没有到那么强，但我觉得也是可以啊。那这个队伍我觉得其实还蛮有发展性的，但测的次数太少，所以就没办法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仅供参考。好，那以上就是我在先锋府所测试队伍，那总共有五队嘛，其中有两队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另外一个孙光皇的话我觉得有待商议啦，他的强度。那另外一个血刃太史慈就可能还要再想一些比较完整的一点，给他一个配套措施，三十环中的话就直接宣告他不行了。好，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希望可以给大家更多一些这个黑科技的这个想法。那下一次没有意外的话，应该会出吕布副本的这个我们在先锋府所实测的这个战况给大家做参考。那我们就下次见吧，拜拜。